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新一期的老李头测评。今天为大家带来的这一款就是 Hot Toys 公司前几天刚刚出货的，然后发货又非常快的，来自电影《极速追杀》当中的男主角约翰维克，咱们都称他为杀神。这一款呢，直发版，它一共有2个版本，一个胶发，一个直发。因为后期 HT 又出了直发的约翰维克，所以这一个就简单的称它为背头直发版。整个头雕是从这个小盒子里面拿出来的，跟之前的有些不同呢，它下方会有一个透明的一个脖套，是卡在这个头雕下方的。你需要取下来的时候呢，要用力拔，它不用旋转，也没有卡扣。然后这一个头雕，之前有其他的玩家也反馈它的这个插口特别的小。参考一下上一次我拍的这个稻草人，在插拔头雕的时候要非常小心，不然的话呢，很容易在脖子后面的这个漆面涂装给蹭掉。我个人安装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首先教大家一个方法，头雕放进去的时候，从后往前卡，把这个衬衫基本上给包在这个脖子里面，然后先别插进去。在你卡进一半的时候，先用一个小镊子慢慢的把这些衣服全部拎起来，把整个衬衫全部拎正，然后从这个位置从后往前，你感觉已经顶到卡扣了，好，再轻轻的一顶就行了。我刚刚装上去的时候根本就没有用太大的劲往下插，如果你感觉你需要费很大的劲才能插进去，那肯定不对了，这个时候你不要去插了，再安插进去的话肯定会蹭到，所以要当心一点。 OK， 我们来看一下整个头雕首先这一颗头雕的话呢，近距离来看一下我个人觉得整体的五官实际上相似度还是可以的，就是眉眼感觉有点我个人觉得应该又是眼睛做大的问题。侧面这个角度看没毛病，正面看的话这个眼睛我反正就觉得这个眉眼会稍微有点奇怪，导致它的整体的这个相似度又降低了很多。整体的这个面部的战损涂装，除了额头鼻子、眉骨、脸上这4处血迹涂装以外，其他地方都没有。然后让我个人觉得呢，它会显得太干净了，毕竟是战损，你脸上稍微有点，我觉得可以涂一点什么反正不要那么干净。现在看下来呢，就大战了以后他就洗了一个脸，可能是这个样子，然后脸就非常干净了。整体的这个直发还是非常不错的，首先它做的也是非常薄，而且质感也是非常不错的。本来电影当中呢，背头时候这个发量也是比较少的，所以我个人觉得买胶发性价比会更高一点。如果你不是细看或者是从侧面看的话，正面实际上在你放在展示柜里面的话，胶发跟直发差别不是很大的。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发际线，这一次为什么完全没问题呢？因为这一款是有胶发版本的，所以它整个的这个面雕上面就是有这个胶发在发际线这里给它做了一个打底。不像我们之前很多的一些直发产品呢，它不出胶发，完全是用一颗头雕去直上去的，所以对于发际线会有很多的一些小问题。好了，头雕方面的话呢，就是这个样子，整体的涂装是没有问题的，直发也没有问题就是感觉不是特别的像，包括这次脖子跟整个素体的一个比例也是没有什么问题，挺舒服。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这个素体的一个质感，整体我觉得比例是不错的，而且电影当中呢，本来杀神是有一点点中年发福的，所以这一款素体我拿上手的时候摸了一下，就感觉确实它不是做的很壮，本来就有点小肚腩这种感觉，但是这个领带我真的是受不了，你做个磁铁行不行？可以看一下，
老是伸出来，正面看也不舒服，侧面看也不舒服。而且这一次的这个西装摸上去的这个质感、手感，哎呀，反正我个人觉得很不舒服，应该不像 HT 的这么屌的一个手艺能做出来的，不知道为啥。这摸上去该怎么形容呢？我觉得是那种第三方的100-200块钱，甚至更便宜的那种冰人西装，可以在某宝或者是某拼上搜一下这种很便宜的这种材料做出来的，摸上去手感比较差。虽然说它整体的这个版型肉眼看还是非常不错的，除了这个领带啊，这个领带我真的是，它也没有造型铁丝，就捏是可以稍微捏一下的，但是它这什么意思啊？稍微有个卡扣或者磁铁，不过这个呢，后期玩家可以自己去 DIY 一下，买个小磁铁放在衣服后面给它吸附一下，这样会舒服一点。可以看一下整体的内部啊，也没有内插带，整个内部的这个衬衫也比之前我玩的 HT 的一些衬衫手感都差一点。素体呢，整个肚子这里会有一些填充，所以会有一点这种小肚腩的这种感觉。背部、腰部看一下，然后就是大腿也是有一个包裹填充，小腿是没有的，手臂也没有。整个衣服的话，口袋看一下啊，这边是完全密封的，这里是打开的。西装裤，屁股这里是屁股兜没办法，只有这两边还有这边是可以动的。这个衣服的手感我可以这么说，你去做动作的时候这个折痕会非常的明显。腰带还是做的挺不错的啊，这个金属质感包括这个皮质看上去很舒服。鞋子也是我这次比较喜欢的，因为它没有做的非常干净，也是做了一个渐变，然后看上去也有点脏脏的。虽然说它这个裤子跟衣服啊非常新，非常干净。手型方面，出厂的时候一个裸手，上面的这个戒指涂装比较精细，还是不错的。手心掌纹这里有一个小细节，这边会有个伤口，来，我们来近距离来看一下，有个小伤口的一个涂装，这个还原还是非常不错的，左右手不一样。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常规可动，整体的素体关节非常紧，这没问题。脖头一体，所以抬头就别想了，可以看啊，我稍微抬一下，弹回去了，抬一下弹回去了。低头幅度也几乎是没多少，你一低头，哎呀，就给它拔下来了，这你受得了啊？左右侧头幅度也就这么一点点，整体的这个可动会比较，头雕的可动啊会比较少一点，主要还是靠它的这个这可动眼来调节。这可动眼呢 ，HT 的可动眼，一言难尽，稍后看吧。然后主体的可动，在穿这个西装的外套的情况下，幅度还是非常小的，抬举只有这么一点点。往前幅度也不大，往后还行。手肘部分这里倒还不错啊，能折成这样。然后来看一下这个折痕，大臂旋转有，手臂拉伸没问题，幅度也都有。腿部这裤子本来没办法拉太多，劈叉只能到这样的一个位置。前踢后踢没有，屈膝来看一下，能折成这个样子。但是呢，这个袜子跟整个素体的这个小腿啊，看上去好粗啊，非常粗犷啊。虽然说关节暴露也是没有的，
这袜子还是做的挺好的，把鞋面的这个关节键给完全的藏住了。大腿旋转一般，因为它这里有个填充，导致它的这个旋转的弧度不是特别的大。整体的可动就是这个样子。这个主体说实话，如果我个人觉得动手能力比较强的，把这个衣服全部换掉，这一套确实不怎么样。OK， 主体跟头雕咱们就看到这里了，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跟配件都是怎么样的。OK， 兄弟们，外包装咱们来迅速看一下。首先，整个的外包装风格依然是 HT 这个直发的一个包装样式，也是一个抽拉式的。但这一次的整个包装我觉得非常帅。背面依然是注意事项，侧面有约翰维克的铭文标识，正面右上角这一个就是特别版的一个标志。当然，如果是中国香港版的特别，就是这一边会是一个红标，中国大陆的咱们内地就是绿色。OK， 整体抽开，打开了以后可以看到这一面就是咱们主体的一个半身像光看这个包装的话，我也觉得眼睛好像又有一点大背部也是一个半身像，它这一个呢是有直发跟胶发的2个版本。打开传统的一个外包装左边依然是一个直发头雕，右边就是所有的配件。这武器特别多，我非常非常喜欢这部电影，它的所有的几部我基本上都看了无数遍了。这边就是一个特别版才有的金币。OK， 我们来打开头雕，我们就直接不打开了，反正也知道里面是啥。看一下这个外包装，整体的包装也是有点分量，没有我想象当中那么轻。一开始以为就这些配件应该不重，但是还是挺趁手的。这边还有一件小毛衣，高领小毛衣，手型武器配件，下方说明书。这边呢就是单独的一个直发头雕的一个盒子了。OK， 外包装的话呢就是这个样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众多的配件，特别是那些武器，这次究竟做的如何，可动究竟怎么样，我还是非常期待的。我们来瞧一瞧。好了，兄弟们，配件咱们来看一下首先单独有一张头雕的一个拿取方式，注意事项，说明书非常的厚，内容应该挺多。来看一下，首先这边2个武器的一个注意事项，然后头雕的一个注意事项。这边可动眼的一个调节需要把后脑勺整个给打开。这边可动眼的一个调节，武器搭载的手型，然后脚部的一个可动。接下来就是这里，这个非常烦就是需要把你的脚给拔下来以后再装上去。再看一下这边武器的一些可动，这边也有一些可动，按照它的注意事项来，不能往下掰当心点。然后就是整个的衣服的一个穿脱，这个也是比较麻烦的。厂家呢是可能是为了玩家的一个把玩的一个体验感吧，需要把这个皮带给解下来，再把武器全部穿上去，这一点比较费劲。腰带上的一些挂载都是要自己手动去穿搭的。接下来这里就是一个穿脱衣服，然后还要把整个衣服给脱掉才能换上那一件高领的毛衣，这一点也是非常繁琐的，特别是对于新手玩家来说非常的不友好。说实话，这也是我第一次见到 HT 这么复杂的一个穿脱衣服的一个方式，虽然说给的还是非常详细，但是如果你穿这个高领毛衣的话，
它的可动呢会稍微增加一点点。就这么多。好，接下来咱们来看一看。首先呢，这次手型真的是给的非常的多啊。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左手啊，这是对左手。首先啊，也是一个握持手型。手型这一次涂的都没问题，都是不错的，而且不油。一个，两个，基本上全是握持手，因为它这次武器配件非常多，手型呢也是比较软，所以你去安插武器配件的时候也是比较方便的。又是一个握持手，一对握拳手。因为主体手上是直接放了2个放松手型，又是一对握持武器的手型，给的还是非常多的。然后这个就是咱们特别版的一个金币，很重。怎么说呢？这个有没有实际上没有什么多大的必要吧。不知道之后有这个金币的版本跟没有金币的版本价格会差多少？这个东西我觉得，平时也没有一个摆放的一个支架，也没啥用。手型的补件有2个。好，然后接下来来看一下这件毛衣，没什么很大的弹性啊，面料倒还行，摸上去还挺舒服。说实话，我反正是绝对不会去穿的，太麻烦了。就算拍视频，我也不会去穿的，真的很费劲，而且还容易弄坏。经典时尚小地毯非常大，给配了一个拖裆支架，没了，上面会有一些血渍。接下来就是各种的这个绑在腰带上的枪套跟那个弹夹包，3个。涂装呢也就这样，都是一个软胶材质，软胶加塑料，3个。然后绑在腿部的，这也有一些弹性，穿起来也是比较麻烦，稍后我得试一试。可动眼的一个调节器。接下来其他的武器，传统的我们杀神必须要有的这支铅笔这支铅笔呢没有血渍涂装，但开模非常锋利啊，真的可以扎你，扎得很疼，涂装还不错。小匕首这把弹簧匕首呢没有伸缩了，这一次开模也是比较锋利。好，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是可以搭载在这个腿上，给它插上去，还是非常紧的。接下来金币，先是3坨，涂装呢跟之前也没有很大的区别。然后散装的三枚，也是塑料的。接下来武器，首先格洛克手枪一把，这把型号是26还是15、17，我是分不清楚。有可动，弹夹拔出，子弹的细节也有，金属质感还行吧，中规中矩。好，接下来这一把 HK P30L， 前面加装了一个枪口的制推器，这个我来看一下也能掰动，而且可以看到制推器上包括枪口都有一些做旧的涂装，弹夹当然也能拔出这些弹夹都是非常紧的，没有给备用弹夹，所有的武器上就只有一把。好，然后下一个好东西 KSG 霰弹枪，这个应该是第1部里面在那个最后结尾的追逐战
用的这一把，涂装也是非常不错，特别是这里的一些使用的痕迹，包括一个全息瞄准镜，这边也可以，这个拖把、握把这里也可以自己去调节。抛壳窗应该是没有的，还不错，没有背带。下一把 SRS 狙击枪，这一把也是非常不错，但是它这次为什么这个不能做的一个往下可以掰下来呢？它只能前后移动，而且非常紧，掰的时候还得当心。瞄准镜也是固定死的，看一下这边有一些可动，但不大，幅度不大。弹夹也可以拔出，涂装还是挺不错的，而且这把枪有点沉的。这次的武器配件我都觉得做的非常不错，特别是涂装方面很有质感。接下来最后一把 CA-415，它是一个 HK416 的一个仿制版，也是第一部当中出现的。整体的涂装、弹夹做的是非常不错，这边还有明文刻字，其他的除了机瞄这里可以去掰一下，其他的地方没有什么可动的。握把可以去掰动，抛壳窗也有，看一下垃圾柄也能拉伸，枪托也可以延长，这边也有一个背带，这把还是非常帅的。这次的武器配件还是不错，就是这个弹夹安装进去的时候稍微要用力一点，不然很容易掉出来，非常不错。OK， 配件方面咱们就已经全部说完了。这次武器配件我觉得是我把玩到现在 HT 出的约翰维克里面我最喜欢的一次，这些武器配件非常棒，涂装包括一些可动都还可以的。整体的这个素质呢，虽然说没有到达我的预期，但也只能说是常规操作吧，对吧？整体还可以。OK， 本期老李头视频的话呢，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如果喜欢老李头视频的话呢，还帮我在视频的最后来个一键3连的支持，你们的支持是我做视频的动力。本期直发约翰维克，咱们就讲到这里了。要是说推荐哪一个，直发还是胶发？说实话，我个人绝对推荐胶发。这直发可以看后期的价格吧，看看如果低的话可以去冲一下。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咱们下期再见，拜拜。